今天我总结了18条来自《金钱心理学》这本书的教训，它改变了我对金钱的看法，希望这本书也能改变你。这是一本由摩根·豪塞尔 Morgan Housel 撰写的《金钱心理学：关于财富、贪婪和幸福的永恒教训》的摘要。这本书的主旨是，与金钱打交道的成功与你的聪明才智关系不大，更多的是与你的行为方式有关。财务成功不是一门硬科学，它是一种软技能，其中你的行为比你所知道的更重要。我称这种软技能为金钱心理学。这本书的目的是用短故事来说服你，软技能比金钱的技术面更重要。我们对金钱的思考和教育方式太像物理学，有规则和定律，而不够像心理学，有情感和细微差别。物理学不会引起争议，它由定律指导；金融则不同，它受人们行为的指导。1. 没有人是疯狂的，你个人对金钱的经验可能只占世界发生事件的 0.0000001%， 但可能构成了你认为世界如何运作的 80%。 每个人在金钱上的决策都是通过将他们当时所拥有的信息融入他们独特的世界运作模型中来进行合理化的。人们在金钱上做了一些看起来疯狂的事情，但没人真的疯狂。问题在于，不同代际的人由不同的父母抚养，父母有不同的收入和价值观，在世界不同的地方长大，出生于不同的经济环境，经历了不同的就业市场，面临不同的激励和运气，因此学到了截然不同的教训。理论上，人们应该基于他们的目标和当时可用的投资选项的特点来做出投资决策，但实际上人们并不这样做。经济学家发现，人们一生的投资决策深受他们自己这一代的经历，特别是成年早期的经历的影响。他们对金钱的看法是在不同的世界中形成的。当出现这种情况时，一群人认为荒谬的金钱观念对另一群人来说可能非常合理。很少有人仅凭借电子表格来做财务决策，他们是在餐桌上或在公司会议中做出这些决定的。这些地方混合了个人历史、你对世界的独特视角、自我、自尊、营销以及奇异的激励机制，最终形成了对你来说行之有效的叙述。2. 运气与风险。运气和风险比我们意识到的更能塑造我们的生活。它们是同一枚硬币的两面，拥有一面必然伴随另一面。生活太不可预测，我们无法控制每一个结果。它们受同一事物的驱动，你是在一个有着70亿其他人和无数变数的游戏中的一员。你无法控制的外部行动的偶然影响，可能比你有意识采取的行动产生更大的后果。鼓舞人心的大胆与愚蠢的鲁莽之间的界限可能只有1毫米之差，并且通常只有事后才能识别。风险和运气是不可分割的。小心你所赞美和钦佩的人，同样小心你所鄙视和希望避免成为的人。或者当你认为100%的结果都可以归因于努力和决策时，更应小心。因此，少关注特定个体和案例研究，更多关注广泛的模式。在事情进展顺利时，努力寻找谦卑；当事情出错时，寻求宽恕和同情。因为情况永远不会像看起来的那么好或那么糟。你应该喜欢风险，因为它长期会带来回报。但你也应该对可能导致灭顶之灾的风险保持警惕，因为它会阻止你承担未来可能带来长期回报的风险。3. 永远的足够。没有足够的感觉，生活就会失去乐趣。正如人们所说，幸福就是实际结果减去期望。足够并不意味着太少，足够是意识到相反的情况，对更多的无尽渴求会将你推向遗憾的边缘。最难的财务技巧是让目标不再移动，但这也是最重要的。如果期望随着成果的提升而升高，那么追求更多就毫无逻辑，因为即使你付出了额外的努力，你的感受还是一样。当拥有更多的金钱、权力、声望的渴望增长速度超过满足感时，就变得危险了。这里的问题是社会比较，关键在于社会比较的上限是如此之高，几乎没人能达到。这意味着这是一场永远无法赢得的战斗，或者唯一能赢的方式是根本不参与，接受你可能已经拥有足够，即便这比你周围的人要少。
没有理由用你有且需要的东西去冒险，追求你不拥有且不需要的东西。有很多事情，无论潜在收益有多大，都不值得冒险。4. 复利的神奇效应。如果某件事能产生复利，即一点点的增长为未来的增长提供动力，那么一个小的起点就可能导致如此非凡的结果，以至于看似违反逻辑。它的逻辑违反性可能让你低估了可能实现的成就、增长的来源以及它可能带来的结果。沃伦·巴菲特的845亿美元净资产中，有815亿是在他65岁生日之后赚得的。我们的大脑并不擅长处理这种荒谬的事实。他的技能在于投资，但他的秘诀在于时间。这就是复利的工作方式。如果你想成为一个更好的投资者，你能做的最有力的事情是延长你的投资时间。时间是投资中最强大的力量。优秀的投资不一定是获得最高回报，因为最高回报往往是一次性的成功，难以重复，而是要获得相当不错的回报，你可以长期坚持并且可以持续实现。当达到这一点时，复利的效果就会疯狂展现。5. 致富与保持财富。有无数种方法可以致富，但保持财富只有一种方法：节俭与多疑的某种组合。优秀的投资不必然是关于做出正确的决策，而是关于一贯的避免犯错。如果我必须用一个词来概括金钱成功，那就是生存。赚钱需要冒险，保持乐观以及主动出击，但保持财富则需要避免冒险。它需要谦卑，并担忧你所赚取的财富可能会像来的一样快速流失。它还需要节俭，接受至少你所赚的一部分是归功于运气，因此过去的成功不可无限期地依赖重复。能够长期坚持，不破产或被迫放弃是最关键的区别。这应该是你的策略的基石，无论是在投资、职业生涯还是你经营的生意中。对于金钱来说，生存心态至关重要，有2个原因：一是显而易见的，几乎没有任何收益值得你因此一败涂地；另一个是复利计算的反直觉数学原理。复利只有在你能给一个资产多年的成长时间时才有效。比起追求大回报，我更想成为财务上坚不可摧的。如果我是不可摧毁的，我实际上认为我将获得最大的回报，因为我能坚持足够长的时间，让复利产生惊人效果。计划很重要，但每个计划中最重要的部分是预计到计划可能不会按计划进行。许多投资失败不是因为他们本身错误，而是因为他们在需要完全正确的情况下仅仅是大体上正确。容错余地通常称为安全边际，是金融领域中最被低估的力量之一。它有多种形式，如节俭的预算、灵活的思维和宽松的时间安排，任何能让你在各种结果下都能快乐生活的方式。对未来保持乐观，但对可能阻碍你实现未来的因素保持警惕的杠铃型性格至关重要。6. 尾部效应，你赢。商业和投资中有许多事情都是这样运作的。长尾效应，结果分布的极端，在金融领域有巨大影响力，因为少数事件可能构成大多数结果。即使你理解了数学原理，这也可能难以接受。一个投资者可能有一半的时间判断不准，但仍然能够赚得巨额财富，这并不直观。这意味着我们低估了许多事情失败的正常性，这导致我们在事情发生时反应过度。任何巨大、盈利、知名或有影响力的事物都是尾部事件的结果，一个在数千甚至数百万个事件中突出的罕见事件。我们关注的大多数事物都是巨大、盈利、知名或有影响力的。当我们关注的大部分都是尾部事件的结果时，我们很容易低估它们的罕见性和强大力量。一个投资天才的好定义是，当周围的人都陷入疯狂时，依然能够做出平均水平决策的男人或女人。尾部效应驱动着一切。7. 自由，能够按照自己的意愿，随时与你想要的人一起做你想做的事，持续多久都可以，这是无价的。这是金钱能带来的最高回报。财富的最高形式是每天早上醒来时能说，今天我可以做任何我想做的事。人们希望通过变得更富有来获得幸福。幸福是一个复杂的话题，因为每个人都不同。
但如果幸福有一个共通点，一个普遍的快乐源泉，那就是人们想要控制自己的生活。这比你的薪水更重要，比你房子的大小更重要，比你工作的声望更重要。控制自己想做的事，想做的时候做，与你想要的人一起做，这是让人们感到幸福的最广泛的生活方式因素。金钱最本质的价值，这不能被高估，是它赋予你对自己时间的控制。逐步获得独立和自主，来自于未消费资产给你带来更大的控制权，让你决定可以做什么，以及什么时候做。用你的金钱来购买时间和选择，拥有的生活方式优势是少数奢侈品无法比拟的。将金钱用于让你能随心所欲、随时随地与任何人一起，持续多久都可以的生活，带来的回报是无法估量的。能够在某个早晨醒来，按照自己的条款改变你正在做的事情，无论何时你准备好了，这似乎是所有财务目标中最重要的。对我来说，独立并不意味着你会停止工作，它意味着你只做你喜欢的工作，与你喜欢的人一起，按你想要的时间，持续多久都可以。8豪车中的人悖论，没有人会像你那样对你的财产印象深刻。这里存在一个悖论，人们通常想通过财富来向他人展示自己应该被喜欢和钦佩，但实际上，这些人往往并不会因为你的财富而钦佩你，不是因为他们不认为财富值得钦佩，而是因为他们用你的财富作为他们自己想被喜欢和钦佩的标准。这是一个微妙的认识，人们通常渴望被他人尊重和钦佩，而用金钱购买昂贵的东西可能带来的尊重和钦佩比你想象的要少。如果尊重和钦佩是你的目标，要小心地追求它们。谦逊、善良和同理心会给你带来比马力更多的尊重。9. 财富是你看不见的东西。真正的财富不是展示出来的，而是被储蓄的。我们经常错误地将财富等同于可见的奢华、最新款的汽车、宽敞的房屋和社交媒体上展示的魅力，但这更多是富有的象征，反映了当前的收入。例如，拥有一辆价值10万美元的汽车或一座大房子，通常表明拥有高收入，因为这些需要大量资源，哪怕是通过债务获得的。富人容易被辨认，因为他们的财富是外在展示的。相比之下，真正的财富是隐藏的，蕴藏在未花费的收入中。它是关于拥有财务能力却选择不消费。财富是推迟的选择，是拥有未来购买能力远超当前能力的力量。它的真正价值在于提供的自由、选择和灵活性，而不在于即刻的物质满足。这种微妙之处使财富难以辨识，更难以仿效。人们通过榜样学习，但当财富是无形的，就很难理解和模仿积累财富的习惯。财富的本质不仅在于积累资产，而在于理解并实践延迟满足的纪律和审慎的财务选择。10省钱。积累财富并不主要依赖于你赚多少钱或你的投资回报，它主要取决于你能省下多少。不论你的收入水平如何，储蓄率都是财务独立的基石。这一概念与 FIRE 运动、财务独立、提前退休的原则相符。该运动强调个人储蓄和节俭生活的力量。与普遍观念相反，财富不仅仅关于高收入，它关于在支出之后你能保留下多少。如果你保持高储蓄率，即使收入适中，你也能积累财富，但不储蓄就无法积累财富，无论你的收入有多高。培养对更少的满足感，可以创造出你的收入和支出之间的宝贵差距。这个差距至关重要。高储蓄率意味着你有更多的储蓄和投资，因为你的支出更低。超出一定程度后，支出往往更多的与自我有关，而非需求，是一种展示财富而非积累财富的方式。令人惊讶的是，增加储蓄不仅仅是提高收入，它也是增强谦逊。将储蓄理解为自我与收入之间的差异，解释了为什么即使是收入很高的人也往往很少储蓄。省钱的简单公式是：少花钱，少渴望，更少在乎他人的看法。拥抱这种心态是增长储蓄并由此扩大财富的强大方式。你不需要特定的理由来储蓄，你可以仅仅为了储蓄而储蓄。事实上，你应该这样做，每个人都应该这样做。
没有特定支出目标的储蓄给你带来一些无价之宝、选择和灵活性。这种灵活性不仅仅是关于拥有资源，它关于它赋予你的自由。这是等待正确机会的力量，转变你的职业或投资的力量，以及按照你的条件生活的力量。想象一下银行里的钱，虽然没有赚取任何利息，却因为提供选择低薪但更有成就感的工作，或在他人不能时抓住投资机会的自由而带来重大回报。这就是财务灵活性的真正力量，它使你能够在职业和投资中等待正确的时刻，无压力地学习新技能，并以你自己的节奏探索你的热情。在一个时间和自由日益珍贵的世界中，控制你的生活成为最受追捧的商品之一。这种观点将焦点从积累可见的财富转移到建立看不见的储备上。真正的财富度量不是展示出来的，而是储蓄的你的自我与收入之间的差距。最终，财富不在于他人可见的物质拥有，而在于看不见的资产及它们带来的自由。11. 合理大于理性。在做出财务决策时，不要追求冷冰冰的理性，你应该追求的是合理性。合理更加现实，而且你更有可能长期坚持下去，这在管理财务时最为重要。金融领域经常被忽视的一点是，某些事情在技术上可能是正确的，但在具体情境中却显得毫无意义。理性的投资者基于数字事实做出决策，而合理的投资者则是在会议室中做出决策，周围是你希望他们被你评价高的同事，有你不想让其失望的配偶，或者是与你的姻兄、邻居以及你自己的私人疑虑，这些虽愚蠢但现实的竞争对手相比较。投资有一个经常被忽视的社会组成部分，当仅从纯粹金融的视角来看时，这一点常常被忽略。12. 意外惊喜。从意外中学到的正确教训是，这个世界充满了意外。不应该把过去的意外作为未来边界的指南，而应把过去的意外视作承认我们对接下来可能发生的事情一无所知。历史是对变化的研究，讽刺的是，却被用作未来的地图。深刻理解经济和投资历史是明智的。历史帮助我们校准期望，研究人们容易犯错的地方，并提供了一些大致有效的指导，但它绝不是未来的地图。许多投资者陷入的陷阱是我所称的历史学家作为先知的谬误，过分依赖过去的数据作为未来条件的信号，在一个以创新和变化为进步生命力的领域里。与金钱相关的事情的最重要驱动因素是人们对自己讲述的故事和他们对商品和服务的偏好。这些东西不会停滞不前，它们随文化和世代而变化，它们一直在变化，未来也会继续变化。未来最重要的经济事件，那些最能左右大局的事件，是历史给我们很少或根本没有指引的。它们将是前所未有的事件，它们前所未有的本质意味着我们不会为它们做好准备，这是使它们如此有影响力的一部分。这对于诸如经济衰退和战争这样的可怕事件，以及创新这样的伟大事件都是如此。历史可能是对经济和股市未来的误导，因为它没有考虑到今天世界相关的结构性变化。你回顾历史越久远，你的总结应该越笼统。人们对贪婪和恐惧的关系，在压力下的表现，以及对激励的反应，这些普遍的事情随时间而稳定。金钱的历史在这方面是有用的，但具体的趋势、交易、行业、市场的具体因果关系，以及人们应如何处理他们的钱，总是进化的一个例子。历史学家不是先知。13. 容错空间。安全边际，你也可以称之为容错空间或冗余，是在一个有可能性而非确定性主导的世界中安全导航的唯一有效方法。几乎所有与金钱相关的事物都存在于这样的世界中。崇尚容错空间，未来可能发生的事与你为了做得好需要发生的事之间的差距，是赋予你持久力的关键，而持久力正是随着时间让复利显现神奇的要素。每个计划中最重要的部分是预计你的计划可能不会按计划进行。从来没有一个时刻你能如此正确，以至于可以把面前的所有筹码都押上。世界对任何人都不会那么仁慈，至少不会持续的那样。
你必须给自己留有容错空间，你必须预见到你的计划可能不会按计划进行。历史上充满了好主意被过度使用，从而与坏主意无异。拥有容错空间的智慧在于承认不确定性、随机性和机会，未知数是生活中永恒的一部分。应对他们的唯一方法是增加你认为会发生的事情和实际可能发生的事情之间的差距，同时仍然保持有能力应对未来。避免容错空间的2个原因是：一是认为必定有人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这是由于不愿承认相反情况而产生的不适感；二是因此认为不采取充分利用对未来准确预见的行动是在伤害自己。如果有一种方法可以防范这些危害，那就是避免单点故障。生活中许多事情的一个好经验法则是，所有能坏的东西最终都会坏。因此，如果许多事情依赖于一件事的正常运作，而那件事坏了，你就在倒计时迎接灾难，那就是单点故障。与金钱有关的最大单点故障是完全依赖工资来满足短期支出需求，没有储蓄来创造你预计的支出和未来可能的支出之间的差距。14你会变，长期规划比看起来更困难，因为人们的目标和愿望会随着时间而改变。心理学的一个基本原则是，人们对自己未来自我的预测很差。想象一个目标是容易且有趣的，但在现实生活压力背景下想象一个目标，尤其是在竞争追求中随之增长的压力下，完全是另一回事。这对我们规划未来财务目标的能力有很大的影响。历史终结错觉是心理学家用来形容这种倾向的。人们非常清楚自己过去发生了多大的变化，但却低估了自己未来的性格、愿望和目标可能发生的变化。我们应该避免财务规划的极端。假设你将来会对非常低的收入感到满意，或者选择无休止的工作以追求高收入，都会增加你有一天可能会感到后悔的风险。我们还应该接受改变主意的现实。15没有免费的午餐，所有事物都有其代价，但并非所有代价都明显地标在价签上。每件事都有其代价，很多与金钱相关的事情的关键在于弄清楚这个代价是什么，并愿意为此付出。问题在于，很多事情的代价直到你亲身经历之后才变得明显，那时账单已经逾期。大多数事情在实践中比理论中要困难，有时这是因为我们过于自信。更常见的是，我们不擅长识别成功的代价，这阻碍了我们支付这些代价。像其他所有值得的事物一样，成功的投资要求支付代价，但其货币不是美元和分，而是波动、恐惧、疑惑、不确定性和后悔，这些在你实时处理它们时都容易被忽视。问题在于，为什么那么多愿意为汽车、房子、食物和假期支付代价的人，却如此努力地避免支付良好投资回报的代价呢？答案很简单，投资成功的代价不是立即显而易见的，它不是你能看到的价格标签，所以当账单到期时，它不像是为获取某些好东西而支付的费用，它感觉像是因为做错事而被罚款。尽管人们通常愿意支付费用，但罚款本应被避免。你应该做出预防和避免罚款的决策。这听起来可能微不足道，但把市场波动视为费用而不是罚款，是培养能让你长期坚持、让投资收益对你有利的心态的重要部分。市场回报从未是免费的，未来也永远不会是。他们要求你像购买任何其他产品一样支付代价。诀窍是说服自己市场的费用是值得的，这是妥善处理波动和不确定性的唯一方式，不仅是忍受它，而是意识到这是一个值得支付的入场费。没有保证这样做总是正确的。定义成功的成本，并准备为此付出，因为值得拥有的东西从来都不是免费的。16你和我要警惕从那些参与不同游戏规则的人那里获取财务提示。金融领域存在一个看似无害但实际上造成了无法估量损害的观念，即在一个投资者拥有不同目标和时间视角的世界里，资产有一个理性的价格。当短期回报的势头吸引足够多的资金，使投资者群体从主要是长期投资者转变为主要是短期交易者时，泡沫就会形成。
泡沫的形成并不完全是因为人们在长期投资中的非理性参与，而是因为人们在某种程度上合理地转向短期交易，以捕捉那些一直在自我增强的势头。我们很难理解其他投资者有着与我们不同的目标，因为心理学的一个核心观点是，不认识到理性的人可能会通过与你不同的视角看待世界。上涨的价格以一种连最佳营销人员都羡慕的方式影响所有投资者。他们是一种药物，能将注重价值的投资者变成只有乐观的人，因为参与不同游戏规则的他人的行为使他们脱离了自己的现实。这里的一个要点是，了解自己的时间视角，并且不被参与不同游戏的人的行为和举止所影响，是金钱相关事务中极为重要的几个方面之一。我能推荐的主要事项是努力确定你参与的是哪种游戏。在金融领域，聪明、见多识广且理性的人可能会有不同的看法，因为人们有着截然不同的目标和愿望。没有唯一正确的答案，只有适合你的答案。17悲观主义的诱惑。乐观主义听起来像是一种推销，悲观主义听起来像是在努力帮助你。乐观主义是一种信念，认为随着时间推移，好结果的可能性对你有利，即使途中可能会遇到挫折。金钱无处不在，所以不好的事情往往会影响到每个人，并吸引每个人的注意。悲观主义者常常会在不考虑市场如何适应的情况下，对当前趋势进行推断。进步发生得太慢，以至于不易被察觉，但挫折发生得太快，以至于无法被忽视。构建悲观主义叙述更容易，因为其故事元素往往更加新鲜和近期。乐观主义的叙述需要回顾一段漫长的历史和发展，这些人们往往会忘记，并且拼凑起来需要更多努力。18当你愿意相信任何事情，故事无疑是经济中最强大的力量。它们既可以是让经济的有形部分运作的燃料，也可以是阻碍我们能力发挥的刹车。你越是希望某事为真，就越可能相信一个夸大其真实可能性的故事。当你聪明，渴望找到解决方案，却面临有限的控制力和高风险时，吸引人的虚构故事就会产生。这些故事极其有力，能让你几乎相信任何事情。激励是一个强大的动力，我们应该始终记住它们是如何影响我们自己的财务目标和展望的。这一点不能被过分强调。在金融领域中，没有比容错空间更大的力量，且风险越大，容错空间应该越广。每个人对世界的理解都是不完整的，但我们会构建一个完整的叙述来填补这些空白。渴望相信我们控制着一切是一种需要被安抚的情感冲动，而不是一个需要计算和解决的分析问题。控制的幻觉比不确定性的现实更具有说服力，因此我们会紧抓着能控制结果的故事。总之，这18个来自金钱心理学的教训重塑了我的财务观念。他们提醒我，财务决策是运气和风险的混合体，强调了拥有足够的重要性。复利和长期视角成了我的盟友。我学会了为意外做计划，优先考虑自由，并且明白物质财富对他人的影响不如对我自己那么大。避免不必要的风险，拥抱有计划的风险，实践延迟满足是关键原则。我现在专注于简化我的投资方法。这些教训引导我朝着更安全、更有意识的与金钱相处的方向前进。关注我，我是财指导，带你解锁更多金钱的真相。